能用一片树叶跟您换一片面包呀？挑战一片树叶，吃遍天下美食。今天挑战老兵蜂蜜烤面包，开丢！那么多人都在好好的努力，所以我们没必要为坎坷和磨难泪流满地。这世界有很多人在跑。爷爷您好，你好，我能不能用一片树叶跟您换一片面包呀？好啊，您都不看是什么树叶吗？我要看也行，不看也行，谁什么东西给我换，我都换。我这个为我们的祖国，为我们的下一代，不管怎么样，我是爱戴的，我是喜欢的。你不管拿什么东西来换，我都高兴。只要你们下一代的幸福，我就高兴。好，爷爷，那我把树叶给您吧。好的，谢谢哇，好漂亮哦！哇，爷爷，其实是这片树叶，我刚刚给您开了个玩笑。这玩笑也不玩笑。来吧，哎呀，你这个树叶我装下，这个面包你要吃吗？爷爷，谢谢您，要不您先看看我另一个惊喜吧。哇，谢谢。之所有顶天立地却平凡普通的。哇，飞姐，这好漂亮哦！谢谢爷爷。这好漂亮哦，我喜欢。让我不客气，我收下了，飞姐。好啊，不用谢爷爷。好，谢谢啊。谢谢啊，飞姐。请你弯着腰，上山能够出走。你来自南方的村落，来自粗糙的双手。你站在楼宇的缝隙，可你没有退缩。爷爷，您的手是怎么回事啊？我的手就是在战场上那一个子弹从这里面打过去，把指甲这样的，我把指甲打断了，当时神经都萎缩了，来不及治疗了，神经都缩到里面去了，就手抖，其他身体都可以。爷爷，那我能跟你握个手吗？感谢爷爷，谢谢。谢谢爷爷。不用谢，姑娘，谢谢你这次送这么一个美丽的雕叶，下次来免费送给你吃面包啊！谢谢。